诈骗来的赃款过去都是进到人头账户里面，而这些提供户头的人过去都会被依相关罪责来移送，不过现在针对初犯是改由警方来协助处置。诈骗车手到 ATM 领赃款，当然要移送罚办，但过去不少人头户被以洗钱、诈欺等罪送办，向法院公称不知情、被冒用，也让地检署相关案件怎么样也处理不完。针对这样的状况，去年修法，初次被抓的人头户会收到警方的告诫书。原警打开系统，一笔一笔登录资料，这些全都是警方从全台各地收到的警示账户资料。只要户头的主人在自己的辖区，而且是初犯，就要寄送告诫书。全台各地的受害者把赃款汇到某个人头账户，发现被骗报警之后，收案的警方会通知账户主人户籍地的警局，让账户户籍地警方寄发告诫书。但比对后，只有初犯会以告诫为主，如果是累犯，就会直接移送。我们会先通知他来做多一个告诫的程序，警政署那边有新增一个告诫的系统，那我们同仁就是要把相关的告诫资料都上传到这个系统，那这边都会连线到金融机构来做管制这样子。会这样修法就是避免类似的案件在地检署堆积如山，检方处理不完，改由各地警察机关来协助把关。但诈骗猖獗，光是去年全台就有超过30,000个人头账户被查获。修法之后，辖区出现几个人头户，警方就要输入几次资料，如果出现几百个，恐怕就换成警方吃不消。也有原警认为负担加重不少，另外有人认为修法之后，虽然账户还是会被警示，期限5年，无法使用网银等功能，开户也会被拒绝，但也变相让人头户有一次提供账户的机会，成为法律漏洞。政府加强打诈，但也出现抗议声浪，认为警方是变相被压榨。 TVBS 新闻是郭颖新闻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